撒点快乐的盐吧，倒点开心的酱油，加上好听的豆芽菜，切一盘新鲜的news肉丝，用一颗爆笑的鸡蛋抓一把奇妙的拉面。哇哦，这东西能吃吗？它当然不是吃的，它是听的，它是九点强强棍。哦，香哟，好听。准备出发！哎呀，欢迎各位来到九八新闻台决定抢棍，今天节目开始了。礼拜四灯会会，我们校园特工队，我们会邀请到校长到我们节目当中。哎，那校长来了，各位同学知道吗？啊，如果你知道的话，你有准备打电话进来吗？先告诉一下电话号码，怕你等会忘记了啊。02，你们应该都在台北县市了啊。02，333，哎，不是，03-8369-3398，我的满脑子都记我们剧团的，因为呢，明天晚上，此时。我们的朱探长就在国家剧院要登台啦！怎么不叫我头昏脑胀呢？别！明天我赶来的时候，可能上半场下半场刚开始没多久，哎，就已经这个上半场有62分钟，下半场稍微长一点，65分钟啊。但是观众进来的时候可能会长一点，因为观众会有笑声啊、掌声啊。啊，你说没有这些？怎么可能？这么好看的戏，现在已经有90%的人进来了。三个礼拜前还不到50%，那个时候呢，我们都被别人这个有点这个嘲笑，说怎么可以嘛，对不对？你这个剧团搞什么鬼？但是呢，你要知道自立自强，不要自暴自弃，一切呢都是要有自信才能完成，你说对不对？对。哎，我们生活中其实你不要被别人讲那些话就给影响了，就算别人讲那些你不喜欢听的话。你觉得对你有帮助的，你可以拿来做警惕，做鼓励，做修正。但是如果别人讲一些无谓不谓，讲一些那些让你沮丧的、根本毫无建树的那些乱七八糟的话，各位小朋友、各位大朋友，我们不要理他，因为那些东西呢，其实对我们呢没有什么帮助。你去听他干什么呢？那只是浪费那些人的口水，我们不要浪费我们自己的耳朵。你说对不对？对。那耳朵留下来干嘛呢？当然听咱们节目啦。OK， 看看今天你要问我什么有趣的问题。为什么彩虹有7个颜色？为什么小狗汪汪叫，小猪咕咕叫呢？为什么？呀，麦给丢，全部的答案都在强强棍百科全书。强强哥哥，我是一只猩猩。大家都叫我长毛，我每天都喜欢抬头看天上的星星。强强哥哥，我今天跟泰山就一起去森林里猴子大叔开的泰式餐厅吃饭，我当然先点的就是我最爱吃的月亮虾饼啊。结果泰山这时候突然对着我说：“泰国没有月亮虾饼。”真的假的？月亮虾饼不是泰国餐厅大家都必点的菜吗？怎么泰国会没有月亮虾饼呢？又要请强强哥哥帮忙解答一下了。泰国真的没有月亮虾饼吗？请强强哥哥告诉我。还记得吗，爸爸妈妈？这是我们那个什么泰国娃娃还是什么娃娃？中国娃娃。但是他们两个是泰国人，对不对？不是吗？华侨哦，泰国华侨、哦。我是记得他们两个是跟泰国有关嘛。这个歌就一唱出来，萨瓦迪卡，哎呀，突然我就好像回到那个时候啊。强哥还算是他们的师弟了。
不要脸，对不对？好了啊，来啊，来讲一下虾饼啊。哎，这个泰国的是有虾饼，不过它就是金钱虾饼，比较小块，圆圆厚厚的。传统的泰式料理中间没有月亮虾饼，连泰国观光局都出来澄清了。来，改改，哎，改改，来改改，意思就是说泰国菜里面没有月亮虾饼。林家真的是，那它哪里来的呢？我们泰式餐馆里面吃那个，强哥还蛮喜欢吃的，扁扁的，里面有海鲜嘛，是吧？哎呦，还流点口水。我跟你讲，是台湾咱们这边的师傅改良发明的。台湾早期的泰国餐厅其实并不完完全全是泰式料理，是以云南、缅甸再加泰国菜混搭而成的，当中也会依据台湾这儿的口味来做一些调整。月亮虾饼就是这样改良出来的。师傅呢，以金钱虾饼为基础，外皮裹上春卷，润饼皮，炸成一片圆圆大大金黄色，就像月亮一样的改良式的虾饼。然后呢，就像切披萨一样切片端上桌，这就是现在最受欢迎的月亮虾饼。好的，也因为大家对于这个台湾的这个泰国餐厅里面吃这个月亮虾饼，以为这是传统的泰国菜，到了泰国旅行的时候，哎，我们要吃真正道地的月亮虾饼，搞得泰国许多餐厅，尤其哈、啊，哎，是专门做台湾旅行团的观光，哎，这个泰国餐厅啊，没办法、啊，大家都来点呢、啊，到最后真的弄假成真了，真的逼着他做出一个道地的月亮虾饼给大家吃，这样吃这样，哎，这也只能说是另外一种台湾之光吧，我的美。OK， 好，来，最后顺道告诉大家一下，椒麻鸡好吃吧？它也不是泰国菜，它是云南菜。哇！管它什么菜，好吃就吃了，对不对？好的，啊，那讲到泰国，请问泰国的首都是下列哪个地方呢？一曼谷，二马尼拉，三雅加达，四巴达雅。83693398。校园特工队，报数。1、2、3、4、5、6、7。你是谁？我是小四。哦啊啊！你又是谁？我是校长。啊？怎么校长老师都来了？各位小姐，我欢迎台北市北投区逸仙国小赖俊贤赖校长来到节目当中。大家好，大家好，校长好，赖俊贤，俊贤校长来到节目当中。啊，这个逸仙国小，我们上次有介绍过，那时候介绍的时候是8年前了。经过一大轮，我们再次跟第一次来到节目当中赖校长来聊天。我们来欢迎校长，校长你好，你好，强哥好。好的，校长来跟我们介绍一下哦，校长这个什么时候来到逸仙呢？哇，我去年8月1号。对啊，所以说这是您的首任校长，没错。哇哦，好的啊，来，我们等会来，同学们一定想跟校长聊聊天，也欢迎各位打电话进来，83693398，83693398啊，赶快打电话进来跟你校长聊天。校长来跟我们稍微介绍，这个素描一下，哎，这个逸仙国小现在大概有多少人呢、啊？校史大概多久的时间呢？跟我们介绍一下学校。好，强哥。各位小朋友好，还有各位听众大家好，我们逸仙国小是在阳明山的山脚下、嗯、我们有一句话叫做樟树下
的乐园啊，那我们是在这个北投区新北投捷运站的附近，所以呢，我们学校的附近呢、是其实是接近观光地区，对啊，非常的热闹啊。那学校目前呢是有24个班，我们的幼儿园有5个班啊，老师非常认真，非常努力，那小朋友都很守规矩。如果刚刚有听到这个我们的校歌的话，就会发现到我们里面就是要小朋友彬彬有礼，文质彬彬哦。那我们的素质啊是也是北投区数一数二，小朋友都非常的乖，学习非常认真，非常可爱。好的哦，学校大概多久的时间？我们民国47年、哦，所以到现在已经有57年的历史了，57岁，比我们都年纪大。对对对，好的哦，来欢迎各位小朋友打电话进来跟校长聊天，83693398，让我们一起来认识一下学校，你也可以认识校长，跟校长多聊天。83693398，我们来接蔡允恩，蔡允恩您好。你好，蔡允恩，你以前有听过我这个节目吗？有，有哦。那你大概以前听过多少次，或者听过多久了？3次。哦，听过3次，记得这么清楚哦。是这个礼拜开始听吗？以前就有听了。以前就有听过了，太棒了！各位各位小姐，欢迎蔡允恩同学，3年一班。你好，你好，等会再让你跟校长聊天啊。在跟校长聊天之前，我们先来出刚才的题目，也许可以送你礼物哦。说到泰国，请问泰国的首都是哪个地方呢？曼谷。看吧对，看吧对。请作答。曼谷。曼谷。哟，这么厉害哦！谁跟你说的？妈妈。妈妈，哇哦，好棒哦！没错，就是曼谷。好了，来跟校长打招呼，想跟校长说什么呢？来跟说校长，你没关系。那你跟校长先说校长好吗？校长好，允恩你好，就是、对对很高兴听到你的声音。哇哦，好的。允恩，你喜欢你的学校吗？喜欢。你的学校有什么好呢？就是怎么样？就是怎样？怎么讲到一半就是？啊，就是怎么样嘛？你说说看嘛。就是书看很多。书看很多，是有很多书看还是书看很多？就是有很多书可以看。对吧？就是书看很多啊，那是讲你自己，你看了很多书哦。你学校有图书馆？有。所以你常到图书馆去看书？对。学校图书馆里面这么多书，你特别喜欢哪一类的书？语文类。语文类啊，上一次有个小朋友最喜欢到学校去租漫画，我的天哪，什么东西啊啊！不过也有很多，现在有很多知识用漫画的方式来跟小朋友沟通，但语文类啊，哇，你为什么这么特别喜欢在学校借这个语文类的书看呢？哪一类的？有影音的吗？你的收音机要关小一点，你的车上收音机要关小一点，不然我就汪汪汪汪。语文类，类类类。好的，来，那云恩，你为什么在学校喜欢特别喜欢听看？你是有那个影音方面的书吗？有 CD 或 DVD？ 没有，是我就喜欢看，其他都没有兴趣。哦，你只喜欢看语文的，其他都没有兴趣哦。哇，这么专门哦！哎，其实啊，这个读书有时跟挑食一样啊，不要只吃一种。哎，这个小的时候多看看，东看看西看看，哎，挺不赖的，好吧？提供你做参考。那你先跟校长说再见。校长再见，还允恩再见。好，电话不要挂，我们要把礼物送给你，看看怎么送到你手上，表示学校的图书馆受到大家重视。是，这是3年1班，我们来看看6年2班的同学，来林静荣，林静荣你好。喂，校长好，强哥好，林荣好。6年级的同学果然不一样，看样子这位同学落落大方啊，可能参加学校很多的比赛啊，或者是语文方面的学习。林静荣6年2班，听过咱们节目吗？有听过。哎，真的吗？不要客气，有听过。哎，听起来就有点跟听过半次吧，对不对？不常听。不常听没有关系，你太客气了啊。然后呢，你现在家里面吗？对不对？对。旁边还有弟弟哦。妹妹。啊，妹妹哦。妹妹很小吗？4年级。也4年级了，很大了。你有大人在旁边吗？有爸爸妈妈都在旁边。各位先生各位小姐，我们欢迎第一次打电话进来的林静荣姐姐啦。一号叫我姐姐，
OK， 太喜欢，对不对？就要叫姐姐啊，对不对？林静蓉姐姐，那你要跟校长打招呼吧。好，校长好。好。好的，你想跟校长说什么？想问校长什么问题？或者你想跟校长说什么呢？我想问校长说。最近我们学校不是有一系列的交安活动吗？那校长最喜欢哪一个关卡？对，还有各种关卡。有，我们有十个关卡。哎呦，对，这么多关卡。那我先问林静蓉啊，你记得哪些关卡吗？有猜谜题的，测速率的。哎呦，测速率哦。然后还有十字路口。交安教室，交安大富翁，然后我妹妹说还有交安红绿灯，好可爱哦。那你自己最喜欢哪一个？我最喜欢猜谜语的。猜谜语的，来出个题目，那天的题目来考一下强哥。都忘了。三台车。三台车，轰。对了。真开心。带来一点快乐。哦，那妹妹呢？妹妹喜欢什么单元？你喜欢什么？那个语音小汽车。啊，还有语音小汽车一声号。哎呦，还有语音小汽车，这是玩什么呢？他要做什么？就是他可以接收我们的声音，就是说什么，你就说一声号，他会回答你说什么事。哎呦，哇，这么厉害哦。然后尼姑跟你说。左转，它会左转的灯会亮起来。哇，还可以语音来辨识就对了。对。哇，好的，他们丢出变化球，请问校长，这么多关卡里面，校长喜欢哪个关卡？其实我也是很喜欢这个一仙号。哦，真的吗？我们本来叫他叫柯博文。哦，柯博文哦，他会跟你回应嘛？车子还可以跟你回应。对，我们用声控的方式去控制这个方向灯，那小朋友会觉得这个很科技，很有趣。哇，这么厉害哦。哇，好的，林静蓉，你觉得你的学校，你最喜欢的是什么？是地方吗？地方也可以，或者是因为你六年级了，你也可以讲一些不是地方的一个感觉的也可以了。应该是樟树下。樟树下是？你们门口真的有樟树、啊？真的，一大群哦。我们是一片樟树林，小朋友最爱的地方。是哦，有人喜欢。图书馆有人喜欢樟树下。好，那我们要谢谢静蓉。好，拜拜。拜拜。好的，欢迎你常打电话进来。OK， 校长，这样看起来学校环境很不错。当然。很接触大自然。没错。但是又不会很偏僻，因为也是接近市区嘛。是啊。它就直接。捷运站就到了。捷运站就到了。所以又是观光的地方，但是又保有自然的生态。没错。会有很多人游客来，但是本地的这边的小朋友，他们本身也都对当地非常熟悉，很爱惜。哦，这很有意思的一个地方啊。那校长刚刚来到学校的时候，是，你这是首任校长，是。你到了这个学校的时候，很多小朋友都想知道，校长，你刚到我们学校的时候，你的印象是什么？你为什么会来我们的学校呢？对我们学校感觉是什么？你来了以后，你看到感觉看到哪些东西你觉得不错？大家都很想问您的这种第一印象。是。我到学校的时候，其实我第一次在活动中心里面跟大家集合的时候，然后我那一次我是要讲话，然后我发现，我们学校的小朋友怎么这么乖啊？可以坐在地上，然后就是很端正的坐着。那我就发现，哇，我们学校的这一种品格教育很落实，每一个小朋友知道在什么时间要做什么事情，然后呢？站有站相，坐有坐姿，非常的棒。那所以我对孩子的整个的表现是非常感动的，因为每一个真的是太棒了。好，那整个的环境，因为我们就是在山脚下的一仙，所以它整体的感觉是很素雅的一间学校。好，那在很前任的校长的规划之下，我们整个的环境也都做得相当的好，学校的感觉是清新亮丽的，小朋友非常的有礼貌，守秩序，然后呢学校的环境又很清新很好。那学校有没有一些什么样的社团活动啊，或者其他的除了教学之外的一些小朋友特别可以给予舞台的多元发展的地方呢？当然有，我们小朋友有一个社团叫做
森巴谷，森巴谷在义县已经有一段时间了。那森巴谷是就是咚咚咚咚打、哦、打起来很响亮的那种鼓。哦、那我们有一位杨真老师，他就是负责带这样的团。那他为了要带这样的团呢，还特别跑到去日本去学习。哇、哦、是，那我们也平均啊，差不多每一个月都要跟我们社区有一些展演活动、哦、去做结合，比如说温泉季的一些游街啦、啊嗯哦、我们都会派小朋友出去，这是我们学校一个亮点。哦，我学校也有这些跟社区跟旁边的家长跟老师带的社团，所以说也就是说有很多的活动哦。好，我们等会回来以后要请校长多介绍一些学校除了活动之外，等会还要再问校长在教学啊，在未来学校的办学过程中，在尤其现在竞争力这么竞争这么强的时候，校长觉得在义县的小朋友我们应该要怎么样学习，怎么样成长。听见全世界，丹麦有一家的珠宝商最近在网络发布了一个消息啊，一个名文什么样呢？独一无二的连接，这个广告影片中间有个六个3到9岁的小朋友眼睛被蒙住，他们的被告知只能够透过触摸来找他自己妈妈。当孩子一个一个的走向随意站啊，站成一排的妈妈的时候，摸摸手、头发、脸啦、啊，他们呢就正确的摸索出自己的妈妈，然后呢就跟他妈妈来个大拥抱。影片传达了妈妈与孩子之间关系密不可分的理念，每个妈妈在孩子心中都是独一无二的。哇，这个真的听得真的令人感动啊！我们呢，在收音机前面的大朋友，您是不是也是一样呢？我们是不是也是对妈妈都是一样啊？因为，我们的童年，我们成长的过程中，妈妈陪我们特别多啊。讲了妈妈之外，我们也讲爸爸，好不好？人家常说女儿是爸爸上辈子的情人，结果呢，澳洲有一位爸爸就担心其他男生接近他12岁的女儿，突发奇想。在身上印了自己赤裸上半身浑身都是肌肉的照片，然后呢搭配说男孩们离我远一点，这是我爸爸的文字，要求女儿把衣服穿在身上。这个护女心切的戴尔爸爸其实是巴西柔术世界冠军。上一周呢他分享了女儿穿的这个特制 T 恤的照片在脸书，他是很开心啊，站在女儿旁边笑得开怀，女儿一脸臭啊，穿着这个衣服出去还有朋友吗？但还好是这个戴尔爸爸，如果强哥印这样，人家赤裸上是上半身，人家一看说，哎呦，你爸爸是棉花糖啊，还是肥猪肉，这也要看看掂掂自己的一个斤两啊，爸爸是米其林，好几层千层派，哎呀，好恶心啊，油油的啊，所以这个东西也是，你这个爸爸也是，我觉得这个爸爸根本啊，除了说爱女儿之外，我看他自己也蛮自恋的，对不对？把自己 muscle 练得那么好，然后给人家看，哎，我们是没办法了。哇，赶快更正一下，强哥刚才呢这个说到最新的消息哈、大雨特报解除了啊，但是只有东北风啊，所以说是有这个有些多云到晴的天气，好不好啊？所以大家不要怕，所以明天可以安排一下，但如果下雨你不要怪我，它是解除了，但是可能会有些地形啊，对不对啊？强哥还要硬凹自己讲错了，还有啊，但是这个最新的消息过来了，赶快更正一下。好的，我们跟校长继续聊天，我们刚刚中间有拍照，对，校长跟强哥拍照，才发觉学校有溜冰，对不对？有溜冰社团，对，然后也有篮球网球，其实活动挺多的。是，但是呢，我就想说，真正特别最特别的是，你们学校是义仙国小，是义仙，就孙义仙，没错，孙义仙谁呢？就是咱们的国父。是，所以刚才呢，我们就请那个校长呢演一下那个这个义仙啊、先生，强哥在他后面陪伴他。我们拍那个照片，这不是我们搞笑而已。拍了这个照片，我们会放在我们的脸书官方粉丝团，各位去找 news 98官方粉丝团，news 98官方粉丝团，
等会呢，我们校长会在45分50分的时候会出个题目啊，只有你们学校同学可以答，答的才会答得出来了。我们没办法，因为没有到你们学校不熟，可能就会不了解。校长会出个题目，答对的小朋友，明天我们会公布啊，谁答对了。如果有机会啊，可能有些小朋友会得到我们一些小礼物啊，作为纪念。OK， 好，校长，我们继续来了解学校。我们刚刚讲了学校有很多的活动之外，来谈谈看教学。其实现在爸爸妈妈还是蛮担心教学。我的小朋友啊，其实现在很多父母都在选择。对，这个私立小学，私立小学当然费用高，是，但可能什么这个语言那个语言，什么这个活动那个活动。可是呢，也有人告诉我们大家说，其实公立小学其实办学啊，现在越来越好。没错，而且呢，因为他跟大部分的平均值的小朋友在一起，你比较接近真实的人生。是，你本不然的话，你会漂浮在空中。是，没错。等到你以后到了国中、高中、大学，你出来社会的时候，你不了解跟别人互动，是，他都是同一个那种。所以也有人说，公立的小学啊，有他的优势。来谈谈看，在您来了以后，您觉得在逸仙你要怎么样办学，让他能够让来到这边小朋友获得些什么呢？好，我们其实身为一个人啊，就是有身为一个人好严肃啊，不会不会，因为我刚刚正在讨论我们的工作能不能让自己像个人对啊，所以身为一个人怎么样啊，就一定有一个脑袋和一个身体，当然，所以这个脑袋里面要装很多的东西。对啊，就要靠阅读啊。哦、所以要读书、嗯我们刚刚有一位小朋友把可能把图书馆的书读完了、哦、他很喜欢读书哦，爱读书、嗯、读书啊，阅读啊，读各种类别的书可以让自己增广见闻，是站在这个作者的肩膀上看世界，是你可以不用出门你就可以了解很多的事情。所以说未来在学校你觉得在一些你就特别想推广阅读，一定要的、哦、对。第二个是要推广运动、嗯、每一个小朋友都应该要能够有一样喜欢的运动，跑跑跳跳，跳绳，打球都好，是把身体练健康的，你才有健康的体魄去面对各种的压力、嗯、也比较不会累啊，不会生病啊、嗯、长病毒来了才不会害怕、啊、哦，所以要健康，有阅读要健康，是哦。那我们希望啊，因为现在的小朋友也面对很多科技产品哦，那所以我们正在努力的进行。昨天我们也才透过老师的研习啊，去做行动学习哦，就是我们希望能够未来哈、哦，希望能够在老师的教学上面能够稍微结合一下、哦、我们现在不是有很多 pad 啊，大家可以滑一滑，这些就可以滑出一些成果出来。对哦，现在真的是，其实现在真的有很多的这个教学啊，透过适当的啦哈、哦、这种科技媒体科技载具啊，没错，小朋友学习起来也是有趣味嘛，是它是教学的一小部分，提高兴趣，然后让教学效率提升、啊、另外我还想补充一下、嗯、英语它是一个国际化的语文, 语文、嗯嗯、所以在我们学校里面有英语情境中心，那英语情境中心我们有两个外国老师、哦、嗯，我们有两个外国老师啊，这两位外国老师每天早我们在早上啊，他们会站在校门口，然后用英文跟小朋友说话、哦、那小朋友经常这样子练习，其实他就不会害怕说英文、哦、像我的英文就有稍微进步了一下。哦，很棒、欸、其实这个东西就是这样啊，因为可是现在就常练习就越来越好，当然，可是这个就我所知是不是每一个国小都能够有这样子的外国外师，然后有一个情境的教学，这是我们学校的特色。哇，所以想要接触外师请念逸仙国小、欸、谢谢立刻做了一下这个宣导宣导行销好的、哦、所以说在健康科技阅读语文这个方面是、哦、学校都是实际有具体的一个计划在进行当中，有，都现在都逐步在进行当中、哦、还有艺术类别艺文方面再说说看，这个也是现在好像也蛮家长也蛮在乎的，对，我们学校目前也
慢慢在着手进行我们的卓越艺术亮点学校。这什么意思？这个就是现在有专门这样的学校，有我们去争取的一笔经费。艺术亮点哦，对，赶快记下来，跟我们有点关系哈、哦。怎么样才能够成为艺术亮点学校？哦，就是其实艺术类别有很多，有听觉的，有视觉的，有。表艺表演艺术这一类的、像强哥就是这一种专家。对，没有没有没有。那我们可以做这样的课程的学习。哦呦。对，那我们教育局这边也很重视，所以他就提供了一些经费。是。那我们学校会发展一些教案。然后普及的去在课程里面去推广，然后让大家都能够去孩子们可以去接触艺术这样的一个活动。哇、这很棒哎！这也就是说，学校经过甄选就通过了这个计划，对，所以有一定的经费，对，就可以推展这个。对，所以未来我们可能会在暑假的时候，以及平常课程的时候，我们可以有一些课程让小朋友去接触。哇，太棒了！也就是说，小朋友可以透过学校的这些种种的安排，不只是艺文的、科技的、健康的、阅读的、语文的各方面，让我们能够不只是快高长大，而是在学习上面真正打下很好的基础。今天我开心吗？今天有什么样的故事呢？来，我们接四年二班的曾子成。曾子成你好。校长好，强强哥哥好。哎呦，曾子成，我是四年二班曾子成。哎呀，四年二班曾子成，曾子成、你这个名字不容易念，曾子成啊。曾子成。曾子成。对。啊，曾子成，成，曾子成。你以前有听过我这个节目吗？有真的假的、你怎么会听过我这个节目？几岁的时候听？在车上哦。好的，现在你身边有什么人呢？有爸爸。还有呢？就这样。爸爸有帮你录音或录影吗？有。各位先生各位小姐，现在呢是9:47:48了，今天是4月23号，哪一年？2015年。我们欢迎曾子成和他爸爸。OK，曾子成，来告诉我，你今天开心吗？开心吗？有什么开心的事呢？今天有上我喜欢的课。今天有上？这个就 这校长在这边说我很开心，开心什么？这很重要。上补习班的课，你说是要上补习班的课吗？学校。那上什么？今天上我们学校。我说上补习班的课。那你上今天上了什么课啊？对，我今天 EQ 课。还有 EQ 课，什么叫 EQ 课啊？请小朋友跟我们来，跟我们介绍一下什么叫 EQ 课。就是像一个情绪管理的一个课。哇，说的太好了。哇，那你是一个情绪管理很好的人吗？嗯，应该算是。那爸爸是一个情绪管理很好的人吗？是。你回答的这么 秒回是，怎么声音那么小声呢？爸爸现在笑吗？笑，他在笑，因为你说谎对不对？没有，好可爱。哎呀，真是你反应很快耶！我发觉这不只是 EQ 好，你对于这个语言啊，尤其是广播节目听到声音的反应，其实我觉得好快哦。是爸爸常常跟你讲话对不对？有没有？没有很长啊。那你平常时候可以谁跟你讲话？你怎么对于听话的反应？有时候会跟同学。哦，好的哦，你看你反应真的很棒哦。是。那现在好，校长要出一个私房题，私房题就是只有你们学校的同学，像你四年级应该知道，你知道的话，你不要把答案讲出来，好不好？好。我只想听听看，你是四年二班反应又这么快的曾子成。那你听到我们这个题目的时候，你知道答案吗？不要讲出来，请校长出题。好，请问我们学校有两位外籍老师，一位男生，一位女生。男生外籍老师的名字叫什么？女生外籍老师叫什么？哇哦，这不容易哦，表示这个应该全校同学都要跟他要互动一下才行。对，一定会知道。哇，曾子成，你知道吗？知道。
哦哟，这么厉害哦，真的是你在偷喝水对不对？啊，没有啊，你没有偷喝水，哦，那吞口水哦。对啊，吞口水，你肚子饿了，真的是你是胖胖的吗？没有，我很瘦。你很瘦啊？啊，我还以为快乐的人都是胖子呢，原来瘦子也会快乐。好的，真是，那请你赶快到我们的官方粉丝团。哎，爸爸知道，你知不知道官方粉丝团？知道啊。脸书你知道吗？知道。哎呦，现在都晓得哦。好，那就是 NEWS98 官方粉丝团 ，news 98的官方粉丝团，上去找强哥跟校长一起拍的这张照片，啊、嗯哦，然后呢，就那个在底下哈、啊，就可以写一下班级姓名和正确的答案，男老师叫什么 John， 女老师叫什么 Mary， 什么这一类的啊。然后呢，写上去以后呢，要写你自己的姓名哦，班级哦。啊、哦，明天我们就会告诉你，哎，这个，你有没有答对，好不好？好不好？好。好，现在赶快就跟那个爸爸去上这个上脸书，帮我们留言，我要看到你的名字哈。好，曾子晨跟校长说再见喽。子晨，拜拜，拜拜。好，最后还有一分多钟、两分钟的时间，请校长跟全校的在收音机旁边想要跟你讲话，但是没有办法，时间不够。跟他们讲讲话，然后跟他们分享一下，也鼓励小朋友在收音机旁边，很多爸爸妈妈也想听到你的声音，请说。好，我们亲爱的各位爸爸妈妈，还有我们的小朋友，一仙国小是一间很美的学校，那老师也教学都很认真。我希望呢，每一个小朋友都能够在这么漂亮的环境、这么温馨的环境里面快乐的学习。希望大家以后都能够贡献一些能量给社会，让我们的社会更美好。校长虽然讲的很简略啊、很简单的样子，但是我觉得其中的意义非常重要。他又点名我们所学习，我们学这么多干嘛？其实呢，当然除了谋自己一人之福利之外，我们应该让旁边、身边更多的人，我们要学习国父啊，哎呦哎呦，博爱啊，哎呦，你好厉害哦！到今天最后这个，哎，把那整个回马枪带回逸仙国小，跟强哥学习，太厉害了！原来是这个意思哦。那你今天如果来自强国小的时候，就是说要靠自己了，对，是不是这样？对，明天老师都不用上班了，没错。但是在逸仙国小就告诉我们，对不对？我们如果有能力，要扶千万人之老，让千万人得到福气，哇！今天非常感谢校长来到节目当中，谢谢各位，谢谢各位小朋友，谢谢逸仙的小朋友，谢谢其他的小朋友，谢谢你今天收听节目。逸仙的小朋友赶快上去到脸书上面啊 ，news 九八官方粉丝团分享你的答案。再次谢谢校长，谢谢强哥，大家晚安，大家跟各位说晚安。哎呀，快十点了，大朋友小朋友是不是上床睡觉了？给我奶奶啊，还早呢。哦，还早啊，那你们想做什么呢？听故事。哦，对，听故事啊。从前。哦，啊，怎么又是从前？对啊，又是说。哎，故事不一样吗？可是开始当然都是从前。您觉得强哥长得帅吗？啊，有人吐舌头哦。啊，每个人都希望自己被别人喜欢，有的人很注意自己的外表，有的时候太注意自己的外表了。其实我们的外表干干净净、整整洁洁就很好了。说个故事给你听。有一天呢，天气很热，有一只鹿，啊，像梅花鹿的这样的鹿，来到河边。这鹿它是又热又渴，低下头一口一口就喝起水来。这清清凉凉的河水在这个时候喝到口中啊，真是非常的甜美，说有多舒服就有多舒服。这鹿啊喝够了，心满意足的啊，呼出长长的一口气。这个时候，哎，他看见自己啊头上的那对鹿角啊映在水中的影子，哎呀，他就骄傲起来了。
你看看，你看看，我头上这一对角有多漂亮啊！又大又威武，你看，你看那分叉的线条，哎呦，真是太优雅、太美妙了！他再往下看，看到最下面，哦哦，他的四只脚。鹿脸上的笑容没了，他叹了一口气说：“哎，再看看我底下的这四只脚啊，瘦不拉几的，难看极了，根本就配不上我头上那两只又大又美丽的脚啊。”他正在为自己啊瘦瘦长长的脚啊生闷气的时候，哎，灵敏的耳朵突然听到很小声的声音哦，他转头一看，哎呦，不得了，有一只狮子慢慢的接近他，想要吃他。这鹿啊，掉头就跑啊，使尽全身的力气，拼命的跑，拼命的跑。这狮子也毫不松懈的拼命的追，拼命的追。但是这狮子好像没有占到便宜哦，因为这距离没有接近，反而是慢慢拉远了。现在呀，这鹿啊从草原转到树林里面啊，他逃过一劫。哦，他完全没有料到这一进树林啊，他高高大大又漂亮的这个鹿角啊，啪就被树枝缠住了，动不了了。这狮子正好赶上来，就扑了上去。这鹿被吃掉之前，他很懊悔地说：“我本来看不起的这瘦瘦的四只脚是可以救我的命的，谁知道最后害了我的，竟然是我最引以为傲的头上这两只脚。所以呀，我们千万不要以事物的外表来评断它的价值。有的时候，有价值的东西反而是外表不显眼的，比如说强哥。”